猫做梦都想跟你澄清的6件事。第一，我其实尝不出甜味，并且苦味是人类的10几倍，所以当你看到我吃药冒泡泡，不是我吐了，而是苦到我了。可以把药藏在猫条里喂我，我吃的嘎嘎香。2，我能看懂人类的那个行为，我隔着墙也能嗅出你们的信息素，但你们为什么不掺载呢？难道是不太行？3，我不是故意捣蛋要喝你杯子里的水，是因为你总把水盆放在食物旁，我会以为这是脏水不能喝，而你喝过的水让我觉得更安全。4，经常半夜吵醒你，不是我无理取闹，而是你睡得太久太沉了，我要确定你是不是还活着。5，你一抱我就挣扎，不是我不给你抱，而是你抱我的姿势不对，让我很难受，像这样突出我的屁屁，我会更有安全感。6，那些花里胡哨又不实用的猫窝，我根本看不上，像这种不要钱的快递纸箱，我简直太爱了，睡起来隐蔽温暖，不会起静电，甚至还能磨牙解闷。狗狗冷知识：第一个，狗狗喝水其实不是舔水喝的，而是把舌头向后卷成勺子的形状，然后再把水送到嘴里。不过哈士奇除外，这二傻子喝水的方式就比较独特。第二个，狗狗的听力是人类的16倍。如果狗狗无缘无故的在家乱叫，那不是因为家里进了小偷，而是它们听到了远处的声音。不过哈士奇除外，这货有事没事都喜欢乱叫。第三个，狗狗睡觉时发出哼唧哼唧的声音，那是狗狗在做美梦呢，这时千万别吵醒它们，否则后果会很严重。不过哈士奇除外，只要你养了哈士奇，后果都不是一般人能承受得住的。第四个，在外面遛狗的时候，如果狗狗突然不听话，甚至拉不动，很有可能是它害怕这里的某个东西。不过哈士奇除外，还没有哪个物种能让它感到害怕的。第五个，铲屎官如果经常不理狗狗，会让它们心情低落，时间长了还会患上抑郁症。不过哈士奇除外，它就算是自己一个人也会玩得很开心。